面带微笑向两边挥手，笃定将三度出任总书记的习近平一马当先，后头白发苍苍需要靠人搀扶的胡锦涛都快跟不上。中共二十大开幕式16号早上10点在人民大会堂登场，第一排领导班底不见高龄96岁的江泽民，显然影响力已经被习近平完全收编。我国经济总量占世界经济的比重达18.5%，提高7.2个百分点，稳居世界第二位。习近平开头先总结这5年政绩，同时称中国已经实现建党100周年，进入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，已经完成脱贫攻坚等三大要务。话锋一转，谈到新冠疫情，习近平仿佛活在平行时空，无视全国还有2000多处正在封闭管理当中。突如其来的新冠肺炎疫情，我们坚持人民至上，生命至上，坚持动态清零不动摇，开展抗击疫情、人民战争、总体战、阻击战，最大限度保护了人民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。至于外界尤其关注的台海问题，习近平再一次强硬表态：解决台湾问题是中国人自己的事，要由中国人来决定。我们坚持以最大诚意，尽最大努力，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，但绝不承诺放弃使用武力。呼应习近平所说，维护国家利益必须敢于斗争，善于斗争。面对台独势力分裂活动和外部势力干涉台湾事务的严重挑衅，我们坚决开展反分裂、反干涉重大斗争，展示了我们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、反对台独的坚强决心和强大能力。提及香港局势，更称北京当局拨乱反正。落实爱国者治港原则，香港局势实现由乱到治的重大转折。中国2022年头等大事，中共二十大会期将一路进行到22号，最大看点是选举20届中央委员会。到时候，习近平不出所料会3度出任总书记，在中共历史地位将超越邓小平，并肩毛泽东，其他的议程都只是过场而已。环宇新闻徐立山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